大家好，我是小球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这一期给大家带来的是 ThinkBook 14加的拆机。那个16加的拆机跟14加还有内部布局都是差不多的，所以那个16加我就不重新买了。这个视频其实应该1个月之前就更新了，但是这个原因大家也众所周知，我就不再重复了。机器呢，我买的是一个极显版的。为啥买这个配置啊？我感觉这个配置的性价比最高啊，12500H 的 CPU，90赫兹的高刷屏。极显的版本，我感觉如果说你只是拿来办公，游戏不怎么玩的话，还是这个版本的性价比最高。之所以不买16是为啥吧？它那个16的极显版本它不给高刷屏，希望它后期也能出一个16的极显版本的高刷屏，因为还是有一部分人不需要显卡，只是说需要带出去，屏幕大一点，用的比较方便一点。这个机器其实到手我简单把玩了一下，我感觉对这个机器的表现还是比较满意的。那如果说大家手里面刚好有机器需要拆机升级或者清灰的话，都可以来小球的小店来看一下。小球的店里分别上架了高中低配的拆机升级以及清灰的套餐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预算选择，淘宝搜索小球搞机或者小球的小店可以找到我。那在开拆之前呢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拆机的注意事项。好的，在拆这个机器之前呢，我在这个 B 站上也看了一下其他老哥的拆机，然后有个老哥他说他是联想的工程师，然后他说的那个拆机的办法就是不用撬棒什么的，然后直接捏 C 面的那个卡扣。我也拆机试了一下，按的话可以把这边的扣按开，但是这边呢我怎么按都按不开，毕竟这个下面是主板跟电池，我也不敢大力按。看了一下参考他那个视频呢，针对自己的理解，然后就是做一个自己感觉好拆的方式给大家吧。机器呢，所有的后盖螺丝都是6角的，这3个呢是指拧松的防脱螺丝，这里的6个是这个短螺丝，可以拆下来。我们先把这3个拧松，再把这6个拆下来。好，这样整个机器的后盖螺丝就拆完了。然后他的意思是捏哪里呢？就是捏这里，把这边的卡扣给捏崩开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中间这个触摸板这一块，他说也是这样按。我试着按了一会儿吧。你看，这个位置是开了，看到了吗？这个位置开口了，但是这边我按不开口，所以我还是按照自己的方式来。如果说你按照他那个方法拆的话，能拆掉，你按照他那个也可以啊。我按了一下，我感觉不行，我就按照自己的来吧。还是老样子，我们用吸盘先把这两边给吸开，先吸这边吧。这个吸盘的话，你要这样放下去，然后上锁，按住边上，把这一块拉开，注意看。好了，开了，然后开了不要继续拉了，换一边，换这边，再拉这边，这个劲儿需要用一点劲儿啊。好了，这两边都拉开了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咱用这个三角片把下面的卡扣划开。好了，这下面你看这个卡扣已经开了，然后再往前推进，大概推到这里推不动。这边呢，大概推到这个扣这里推不动，然后把这个扣抠起来。先开始换一个地方，我们从这个转轴这里抠这里，然后这边会开一个缝，再用这个撬棒慢慢的滑下来，往下，这样滑。好，能看到吧？这个盖已经开不少了。接下来滑这边，看这里开了一点，然后再滑，往下。然后抠着这里，慢慢的往下滑。好，滑到这里之后呢，不要用力掰了，我们从下面往上掀这个盖，慢一点，慢一点掀开，因为这个里面还是有一点卡扣。然后这边也抠一下，这边也抠一下，这边还有一点。好，后盖就拿掉了啊。我这个方法呢也是比较基础、比较蠢一点，但是我想尽量的保住它的卡扣不被掰断。因为我第一次练手的时候，我从转轴这里硬抠，结果把卡扣抠断了一个。操作这么慢呢，我也是希望接下来大家拆的时候不要把卡扣拆断了。机器的话，它主硬盘这里带了半块导热贴，然后这个从盘这里是没有的。我们把后盖放一边。拆掉后盖第一件事呢，我们把电池的插头拔掉。这个电池的插头说好拔也好拔，说不好拔也不好拔。它的插头这个地方有个凸起，我们用手抠住这个凸起，然后这个手拉线往这边。好，插头拔掉了，然后我们按几下开机键，把主板的静电放掉。这样的话，机器就安全了。我们简单看一下机器的内部结构吧。
这个机器它的扩展性还是不错的，这边是它的主盘，这边给了一个从盘的位置，还写了它的速率是 PCI 3.0×4，机器的布局还是很不错的，这个做工这个部分都是没毛病的，这个没啥好讲的。简单看一下这个机器能扩展的部分吧。机器呢，它是采用2个 M2 固态硬盘的位置，这边呢是它的主盘，应该是 PCI 4.0的，这边呢是预留的 PCI 3.0，然后这边是它的无线网卡，这个下面呢是采用的双铜管双风扇的散热，它这个网卡是 RTL8852C1 的。这个网卡呢比较一般，我不知道你们到手的是什么批次。如果说到手你感觉不是很满意的话，你可以考虑换个更好的网卡。我们就简单看一下这个机器到手你自己加硬盘的话应该怎么操作。这边胶带稍微有一点挡，这里演示的硬盘呢是这个智泰刚新出的 TI Plus 5000的，我自己买了个2T 的，因为之前这个 PC005它就只有1T 的，后来这个型号才出了一个2T 的，我就首发就预定了一个。机器这个位置呢预留了螺丝，我们先把螺丝给拧下来，然后把固态插上去。斜着啊，插到底，好，然后用手压下去，拧一会就固定螺丝。后盖这个主盘位置有一个导热贴，但是从盘这里没有导热贴的，我们先给它贴一个导热贴上去。导热贴是两边都有这个贴膜的，我们先撕掉一边的贴膜，把它贴好，然后再把这一边的保护膜撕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一会儿咱还要讲这个机器的清灰部分，所以我直接把这个胶带撕掉了，因为网卡也在这个下面。这个胶带撕掉之后，等一下你装的时候还要贴回去啊，你不要忘记贴了。好，放到这边，这样撕掉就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散热器了。拆无线网卡是一样的，我们先用镊子吧，把它2个无线网卡的天线拔掉。这个天线呢是这样上下扣的，直接往上提。套餐我使用的是陶瓷镊子，一般你买的话会给你送一个普通镊子，因为这个陶瓷镊子我是拆的比较多。然后经常弄这些东西，所以我打算用一个好的，你们就偶尔用一次，没必要买这么好的。好，然后用手按住网卡，把这个螺丝拧下来，这就是它自带的无线网卡 RTL8822B1，还不是 C1。那如果说后期你换网卡的话，也是一样，把这个天线先拿过来，网卡先斜着插到底，然后压下去，拧回去固定螺丝。然后这个天线呢是从走线槽里面走的，你还要给它走过来。好。天线扣的话还是这样上下扣啊，它本身就是这样跟纽扣一样的，直接给它按回去就可以了，没啥技术含量，对准位置直接按就上去了。这个小新跟那个拯救者系列呢，还是没有学戴尔一样，把这个网卡给它做成这里有一个铁皮这样挨着压住天线的，还是没有做，希望它后期能做一个吧，那样的话接触会更牢一点。这个机器它能升级的就是只有加一个固态硬盘，然后这边升级一下网卡，其他的话就不建议折腾什么了。我先把我自己加装的东西拆掉，一会儿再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机器后期自己清灰的话怎么处理。首先它后盖上这里可能会有一些灰尘，我们用这个刷子给它刷掉。还有使用久了它风扇这里也有一点灰，都把它清理掉。然后机器的散热器这边是3个螺丝固定，如果说你是独显版，这里会多2个螺丝，都要拆掉。我们先把这个散热器上面的3个螺丝给拆下来。好，拆下来之后，我们开始拿掉这个散热器。拿的时候注意，这个地方刚好有个胶带贴住了，我们把这个胶带给撕开，它是辅助固定频线的。把这个撕开之后呢，这个散热器就可以直接拿掉了。先放到这边。清理的话，它灰尘主要在哪里呢？就是你使用久了，主要在这个位置，这两边的这个鳍片这里。用刷子刷完之后呢，用这个吹灰的把这里吹掉。另外就是它风扇是铆钉打死的，没有办法继续拆，所以你拆不拆风扇都无所谓了。把这里的灰尘刷掉，还有这出风口的，然后再用这个吹气的把这里的灰尘吹出去就可以了，其他就没什么了。然后你要拆掉散热器之后呢，这个硅脂是要重新涂的。我先拿一点纸过来把这个硅脂擦掉。它这个硅脂你可以用套餐给你的湿巾，或者是学我一样拿一点餐巾纸擦都可以，这个随你。我一般是用餐巾纸比较多一点。好，这边清理干净了，散热器这边也要擦，你不要只擦一边，到时候你新旧硅脂混合用的话也没啥用。好，这边也清理掉了，把散热器放这里。如果说啊，就是后期你用着这个风扇坏掉了，你要怎么换风扇呢？这里我也把风扇拆掉给大家演示一下。这每边风扇是2个固定螺丝，我们都给它拆下来。好，风扇的插头呢，这一个在这里，这一个在这里，我们把两边的风扇插头拔掉，使用2个长条棒吧，因为这个地方实在不太好下手。这个掉了，接下来把这个，好，接下来把这个线呢从这走线槽里面慢慢的分离出来，不要把它拉掉了啊。1根2根，哦，这个天线掉了，那掉了不管它了，等一下再装。好，这一个风扇就拿掉了，接下来拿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它的屏幕排线从这里走的，我们从这边上给它分离开，先拿起来。这边一个也拆掉了，清理的话也是一样啊，因为它这个没有办法把这个壳拿开，所以只能刷这边上，
这个也是刷到边上，还有这下面如果有一点也把它刷掉，再用这个吹气的这样吹掉就可以了。那现在再把风扇给装回去，装的时候这个先扣到下面啊，因为它这个平线在这里走的，然后再大概的把这里的线走一下，放好这个原来的卡位，把风扇的插头插回去。好，这个线是卡在这槽里面的，别忘了。接下来再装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就稍微麻烦一点点，因为它这个线要走好几个槽过到这边的，把这个线呢慢慢的走过来。好了，走好了。然后把这个再放到对应的螺丝槽里面，这边有一点没走好的，我们再拉一下。好，可以了。接下来呢，再把这个风扇插头给插上，然后装回去每边的2个风扇固定螺丝，这个掉的无线网卡再天线再给它装回去。好，卡好了，线还走到这个离线槽里，然后再涂一点这个硅脂上去。硅脂的话，你涂平或者是像我这样直接挤一条上去都可以啊，这个随你，不限的。最后再装回去散热器，也要注意啊，这个散热器拆掉之后，这个硅脂是要重新涂的，因为它原来的已经不均匀了。散热器的话是这样插到里面的，好，对准位置，这个位置要对好，因为它这个机器采用的也是焊接在主板上的螺丝柱，不是背后穿过来的支架。如果说你大力拧的话，可能会把这个柱子给拧掉，这个要注意。接下来我们再拧回去这3个固定螺丝，这几个螺丝拧的时候拧不动就可以停了，不要大力的往下拧，柱子带下来就麻烦了。好，这样的话散热器这边也装好了，检查一下有没有哪里没装好，主要就是这个风扇的插头要插到底，不然的话你要忘记插或者没插到底的话，它会报错。都检查完毕之后，咱把这个贴纸给贴回去。好，这边的一个胶带的贴纸也给它贴回去，它是辅助固定这个屏幕排线的。好，这样也贴好了。贴的稍微有点不正啊，没办法，只能这样了。然后咱就把电池插回去，看一下能不能正常开机。电池的话是往这边插，好，插到底了。这个时候机器就带电了，不要用手或者是金属的东西乱去戳这个机器。再把后盖简单的扣一下。之前天选那个几代的机器都有个问题，就是你每次抠了电池之后，它第一次开机特别慢。这个小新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开机，屏幕直接亮了，哇，这个开机速度还是可以的。已经快进入系统了，那这个没毛病，没毛病，可以可以。这个机器的音质的话也还可以，我们把它关机，没有出现报错，它的使命已经完成了。好，然后把后盖的卡扣慢一点捏回去。这个 USB 的盖呢推回去，接下来我们拧回去上面3个这个防脱螺丝，装回去下面6个这个普通的螺丝。这个螺丝它不是平着装，是有一点斜着装的，大家装的时候注意不要装的拧巴着。好，这样后盖螺丝就装完了。那到这里呢，这款森科 Book 14加还有那个16加的拆机升级以及清灰维护的视频演示就已经完成了。那如果说大家手里面刚好有机器需要拆机升级或者清灰的话，都可以来小球的小店来看一下。小球的店里分别上架了高中低配的拆机升级以及清灰的套餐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预算选择。淘宝搜索小球搞机或者小球的小店可以找到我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啰嗦的太多了，那视频有哪里做的不好或者不对的地方呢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里多多指出。还有就是这个拆后盖的方法呢 ，B 站那个拯救者的那个工程师那个老哥，他那个方法大家也可以看一下，就是按这个壳的。如果说你感觉那个方法你也跟我一样按不开，你也可以试试我的方法。反正这个东西毕竟我也不是官方人员，我只能按照自己的理解，感觉比较安全的一种方法来拆吧。大家也可以有自己的想法，这个没有问题。好了，那这期视频差不多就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